系就越来越小，小到非常不合理。那他又有投票权，所以我觉得不是啊。你现在讲的是，你如果因为是继承的原因造成共有人越来越多，我可以了解嘛。但是我现在看到从土地登记成本我调出来的很多原因都不是继承啊，不是继承，全部都是买卖啊。对，那里面一定有庞大的利益，才会有人会把这件整件事情搞得这么复杂嘛。刚我问你那个庞大的利益是什么，你一直在跟我讲法律条文，就是不愿意正面回答这个问题。没有关系，时间有限齁，我就继续往下做齁。你们针对啊，目前农田水利会他在里面任用职员的时候，有没有定有利益回避的规范？会长、会务委员都定有这个利益回避的规范。真的吗？对。来，我们来看一看齁，你们现在目前针对农田水利会人事管理规则，人事管理规则里面有规定34条，农田水利会会长不得任用其配偶或三亲等内的血亲姻亲，这个是你讲的利益回避的规范吗？这是其中之一啊。好，那会务委员呢？会务委员那个在通则的第那个38条有讲说，会长、会务委员及各级员工不得有下列行为，包括直间接承包工程。还有利用没有啊？我现在在讲的是任用职员，就要各级职员啊，对，包括会务委员，包括会长啊。我现在在讲的啦，是农田水利会的会务委员，可不可以任用自己的亲人？因为任用的权限是在会长的手上啊。对啊，但是会长是谁在监督？会长是由主管机关还有会务委员一起监督啊。你里面在会务委员齁里面有非常大的权限啊，包括去审他的预算等等，全部都在这里面。结果你们所颁布的规则啊，不管是我刚刚所讲的去任用职员，还是公有管理条例，你们为什么利益回避的规定只限于会长，不包括会务委员？会务委我跟委员报告一下。那个人水利会的人士是要经过考试，全部吗？对啊，全部要经过考试啊。工友也要考试？工友技工当然是不用啊。那自己农田水利会里面的会务委员，请自己的亲友透过不需要考试的程序去担任这些职员，您觉得适合吗？我想这个工友技工的部分是由会长的职权来。没有，我现在只单纯哦，因为这些我刚刚所讲的，不管是职员还是公有的管理要点，全部都是由主管机关你们按照农田水利相关的规定授权你们去定的嘛。那你们定出来了以后，只有就利益回避的规定、这个，今天只是热身哦，我今天还没有点名哦，今天只是热身哦，但是我希望你们回去好好考虑一下，是就是就利益回避的规范。只限制一个会长，然后其他对于会长还有整个会务具有重大决策影响权限的会务委员，通通都放掉，就一下。好，要不然整个农田水利会里面任用私人的情况腐烂。第二个哈，是我要有一个事情，我非常的困。不好意思，请教主席，我时间到了还是还有2分钟？就是尽量简短，没有继续了，尽量简短。没有，我跟那个处长报告一个事情哦，是让我非常非常的困扰，让我的学民也很困扰。就汐止有一个金龙湖，然后那个金龙湖在旁边的居民，大家都在抱怨，说都不清理，然后立会是七星管的，结果七星的人呢，从来不去管金龙湖的清洁，造成那边居民很大的困扰，然后也没有人拿他们有任何的皮条。他旁边整理的工作就推给新北市政府的区公所啊，区公所也只能派一些工友清洁人员在旁边捡垃圾，但是整个这么漂亮的金龙湖、放在那边废弃，完全没有人去管。我现在头很痛啊，我可能要拜托处长跟我一起想想办法。这个金龙湖废弃在那个地方，造成了当地居民这么大的困扰。结果处长，你知道我这个礼拜天要做什么吗？我这礼拜天要召集我所有可以找得到的志工。我自己要去金龙湖划船捡垃圾，这个是我现在唯一可以想到做的方法了。因为我
没有办法去让这些主管金融湖的人去做这件事情。啊，如果处长礼拜天下午有空，我也欢迎你到金融湖来跟我一起划船到金融湖上面去捡垃圾。谢谢。那处长你要不要去啊？因为4月10号刚好水利会员工要联合考试，我要去巡考场，不好意思。水利会员工考试早去金融湖捡垃圾，当作考试的成绩啊。好，接下来请许玉仁委员，许玉仁委员，许玉仁委员不在。郑运鹏委员，郑运鹏委员，郑运鹏委员不在。严宽恒委员，严宽恒委员，严宽恒委员不在。接下来请林俊宪委员。我这跟这个委员会这个再一次说明啊，我在会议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宣告，我们今天中午要把这个，如果没有把这个条文处理完，我们不休息了哈。我们原则上要把条文处理完。来，谢谢。好，谢谢主席。本席邀请主委，来，请主委，还有我们法务部的代表，法务部代表，好，林委员好，哎，主委好，主委，李参事，好，法务部是参事哈，好，请主委，大家都关心水利会你要修条文的事情啊，才发现，哦，原来水利会啊，可能是台湾的一些团体在选举啊。哇，这个花招算最多的，可能竞争也非常激烈了。其实也都有同样的问题呢，我问得更清楚一点好不好？像一些都会区的水利会，我看这个资产不得了了。像刘公俊和七星水利会啊，那资产大概有多少？你知不知道？听说都是几百亿的。大概几百亿有了。几百亿哈，几百亿有吧？难怪了。一个水利会的资产就几百亿啊，所以他选举啊，什么花招都弄得出来。我看农委会自己提供的资料里面就讲到了，所谓像 A 市那么大小，不断分割啊的面积的那个土地嘛，哈，只是为了冲高会员人数嘛，所以大家就一起来挂名。农委会的资料里面最少的还有0.0021哦，难怪说比零点零零二一平方公尺啊，比 A 市还小。像刘公